那个最近车友有在询问一些车子它的后车厢有扣扣的声音，现在为你解释我之前遇到的这个状况是怎么解决的。然后你现在左右看一下，我们打开的时候它有4个支撑点，一个是三角的部分，一个是另外的支撑部分，这个跟车体会是结合的，在这个点上，两边通通都有，两边通通都有。因为车子有时候，如果你这两边四边如果左右平均没有调好的话，它如果在情况下有一种像左转或者是右转，它撞到窟窿的时候会叩一声，那个我们都认为是底盘，但是其实这个声音跟底盘声音很像，就叩叩所以这个就是我们要去把这4个支撑点去调整一下。现在那个为你准备的工具就是那个有一个清水烟灰缸里面是水。然后那个抹布要擦干用的，然后一个针或者是1字螺丝，还有那个眼镜盒所附的一个6角螺丝。现在为你示范如何去把它拆解下来。现在用这个针，因为这是我习惯，或者用1字的就可以了。这边它有2个孔。然后现在这边有一个轨道，因为这个是可以移动式，可以上下移动的。我们先把这个盖子一个缺口直接拆起来。好像你会看到螺丝，然后你会看到我这个盖子的后面有贴熟练的胶布。我这个是贴2层熟练的胶布，这是为了什么？因为我们如果去洗车的时候，他们洗车场会用那个风枪去帮我们水赶掉，它那个风枪的那个压力。只要吹到这个盖子的话，这个盖子因为卡榫的问题，小小的有可能就飞走。所以各位车友，你去注意看，你们这四个点的盖子有可能就有的会不见。所以自从我贴了这个熟练之后，它的那个盖子我到现在还没有不见过。但是一定要贴2层因为熟练薄薄的1层有可能不够，所以要贴2层，这样只有塞上粘紧，它就不会再有掉落的发生。然后另一边也一样。搬下来，大家看到有2个螺丝，它的那个大小就跟我们眼镜盒的这只螺丝是一样的。然后直接转开它，不好意思，锁太紧，转不动。这个其实不用锁那么紧，直接把它转开，它就可以调整了。然后它可以上下去做调整，然后我们2个部分两边你大概用到同一个位置，就上跟下大概再做一个平均点，反正2边就一定要同样的轨迹位置，或者要留一点点。这我的车是这样子，但是其他的车大家车友再去做一个再去试一下，好看看需要到哪边，或者。大家都一样，留一个点，上下各留一个点，再把它这个三角用在置中，2边一定要去做到这个样子，让它去平均。先平均这个三角座，因为三角座的支撑点也是刚好跟我们车体那边有做一个结合。三角座的结合点是在这边，所以这个部分，因为我当初测试的时候，我还是用那个。海绵的胶布去慢慢的去做测试它连测试完了用贴海绵胶布了以后就不会了，所以表示就是这边我们调整后让它去做受力平均，这样就没有问题了。好，把它锁紧，盖子放上，然后记得2边一定要都要去检查，然后调整到同样的位置。然后如果用熟练的话，中间压一压，它就粘住了，它就不会再掉落了。这个如果掉落的可以向那个原厂购买，不会很贵，几10块而已。然后第二个方式，第2个就是要检测我们这个支柱，它车厢压下来的时候，关起来的时候，它的受力范围就是为什么要用水？我们用水擦拭在这个橡胶上面，不要用太少，然后让它整个都是湿润。
然后好了之后关下车门，过2秒打开车门，看一下这个接触点，两边的接触点。 看一下两边的接触点，好像我这边它就没有，所以我必须要再多调一个。啊，这个是可以转动的，它像螺丝一样，它可以去转动，然后去让它变短或变长，哦，然后才能去让它受力平衡。这两边，然后重复测试的时候，这个要擦干净，因为这样子之后才能准确的测试这个支柱它的密合度。然后再一次，哦，现在两边的受力点几乎快类似，哦，但是左边显然有一点，右边显然有一点不足，哦，我们再稍微转多一点，然后一样重复测试，擦干，支柱再抹上水，再关，好，约2秒，好，再打开，哦，这样子的痕迹，就大约差不多，哦，这样就完成了，哦，然后。 但是要跟各位车友说，这个东西没办法调太多，因为我们的后车厢它只要关下来的时候受到一点的压力，它是防夹的，它就关不起来了。所以如果你调太多也不行，所以要调到适中。所以这个动作可能大家要重复的是，你不能让它的那个点太多的话，就有可能你车门在关的时候会可能有一点问题。 哦，让大家测试一下，去检查自己的车，看看两边受力有没有平均，先把这个平均问题解决。如果还有异音的话，哦，还可以在私下找我，我再来想看看怎么帮你们解决。好，现在影片到此为止哦。